李天然，你说你平时要是送文件的速度也像递辞职信这么快，多好！你也写辞职信了，而且明知道领导早上还没吃饭呢，就趁这个点儿给我递辞职信，你就故意让我一天不痛快，是不是？李天然，比你还早一个小时。 不是说你去吃早餐吗？你不是总教育我说别抱侥幸心理吗？你们俩这个事儿啊，从领导的角度，从宏观和大局的角度分析完之后，不予批准、啊。以后谁再提这个茬、啊，扣奖金，啊？哦，对了，有一个事儿，昨天晚上我出去看星星，我忘戴眼镜了，没看清楚。 李天，你不学天文的吗？你跟我说一下，这个星期射手座运势怎么样、啊？这个星期射手座五星好评，赠人玫瑰手有余香。五星啊！赠人玫瑰手有余香。哇，那本周我得多干好事儿啊！别别别别！ 别看，别看。尊敬的余部长，当初是因为我对范思思组长的苦苦追求和穷追猛打，才造成了今天的结果。我非常内疚，我愿意主动辞职，一定不给领导添麻烦。范组长是一位有着出色工作能力的员工，高发如果失去他，将是莫大的损失。相信未来。 他能给高发创造更多的价值。我是个大好青年，我有我春秋大梦，咱们会一辈子给别人打工？我一个大好青年，哇，自己这么丑。 你别更丑，傻呀！傻人有傻福、啊，就你最贱。